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是生之路生小编。那接下来介绍我们即将上市发售的山水涡轮扇。好，那我先来介绍一下山水这台涡轮扇的外观好了。它这次设计的造型真的是蛮像涡轮的感觉。整体上就是很军风，对。然后我们在这个侧面会发现它有3段4个风速可以调，然后左右都有做一个散热风扇排热的设计。然后在侧边有一个山水的 logo， 包括提把后面它也有设计一个山水独家的 logo， 非常的有质感。然后外观就是单色系，然后加一个黑色滚边。我现在来介绍这台山水涡轮扇的特色。它特色的话，它的出风口的话，这边有长达18×7的面积，然后风速呢有3段，有1、2、3跟开关的设计。然后呢，我们来测试一下它的风速。那它刚切的话是最强风，第3段。第2段，感觉我们的小编摄影师快被吹走。然后这是第1段，你们发现它的风速蛮强。然后原厂那边是说它的风速最强风速有来到14.5米。那14.5米是什么呢？就是差不多落在7级强风这么大。给大家看一下我们最强风速。再来就是来介绍一下它，就是还有一个特点，就是它有270度的转向性。发现它你要往上吹、往下吹，其实都很方便。好，最大的特色，它跟别人不一样的地方是，它说270度，但是我觉得它甚至感觉可以绕一整圈你看到这么深啊！因为一般涡轮扇其实它可能到一半，它就没办法再凹下去了。那这一款山水它可以到非常的深，可以到很底。那这有什么好处呢？就是我们除了吹人以外，我们今天就是要吹地上可以当吹帐篷。如果觉得湿气很重，可以拿来吹帐篷。然后如果今天你的车子积很多落叶，我们可以拿涡轮扇去吹。那这个就是270度指向性的好处。对，然后它一样最前面可以到那么平整。那现在来介绍一下我们涡轮扇收纳袋的外观。这次的外观就是采一个军事的风格的设计，有沙色跟军绿色。外观你会发现它前面有设计一个山水独家的 logo， 然后旁边有一个凹豆的字样，其实蛮帅的。好，再来你会发现它的四周有这种低扣、战术扣的一个设计，建议你可以挂你的低扣，这样挂上去，对，或者是像有雪拉碗的，可以这样挂在上面，非常有质感。再来就是它的底部这边有做一个仿牛皮的一个设计，可以达到一个跳色的效果，不会像以往就是做的很单调。缝线也是缝的，就是很密、很死，不会有那种脱线的感觉。内里的话，它有采用就是厚铺棉的设计。那现在跟大家说明一下我们目前涡轮扇的价格。那这台涡轮扇的话就是2980，然后提袋的话是990，那这样一样的话就是397。那我们现在买的话，直接优惠是2980哦。Nice 现在购买我们山水涡轮扇的组合价，我们生之物在额外特别跟厂商争取到了一个加码活动，就是你只要现在买我们的组合价，我们就是多送一组电蚊拍，户外电蚊拍。那这款电蚊拍的特色是什么呢？它可以做一个收纳，你可以这样子，然后变一个垂钓的模式。或者是你今天要当一个手捕蚊拍，你也可以把它转回来。然后它的话，内建有1200毫安的电池，所以其实它很耐用。然后有3500的超强电力。对，你今天有在户外一定是需要捕蚊嘛，那你一定不能或缺一款电蚊拍。然后它的外形是设计一个苹果绿的配色，非常好看。然后一样有3个功能，就是有手电筒模式，然后还有捕蚊灯模式。它的体型又很小，可以做折叠，你今天带出门就是超好携带。7月4号
全面上市，喜欢的朋友赶快到我们神之屋做预购吧。